久仰，舒展多姿。在正式的对决开始之前，请允许我介绍一下今天出席我们的领导和嘉宾，他们是保定市台球协会副主席张顺启先生。保定市台球协会秘书长霍鹏飞先生。保定市台球协会秘书长刘辉先生。保定市昌盛投资有限公司董事长刘福生先生。中式八球俱乐部总经理黄海根先生。中式八球俱乐部总教练张克先生。再次感谢各位嘉宾的到来。首先本次赛事也得到了各界媒体的广泛关注，再次感谢搜狐体育赛事官网、中式八球网、搜优酷体育、亨德利腾讯认证微博、奥之队腾讯认证微博、华奥星空、腾讯体育、新浪体育、新浪微博、网易体育以及河北各界新闻媒体的大力支持。首先有请张主席致辞并宣布开幕，有请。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贵宾、中式八球运动爱好者、各位朋友们，大家下午好！欢迎诸位贵宾莅临河北保定调试杯2015世界冠军加里斯波茨中式八球挑战赛比赛现场。今天比赛的两位选手，一位是在刚刚结束的河北保定调试杯2015世界冠军加里斯波茨中式八球挑战赛预选赛中取得佳绩的刘洋先生，一位是出生于英国台球世家，他自幼不爱台球，7岁开始练球，17岁开始征战职业赛事，在欧洲的八球领域，他曾多次蝉联世界英式八球冠军，在赛场极其认真，其精湛的球艺令对手胆寒。在英式八球领域，他成为家喻户晓的统治者，并获得2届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邀请冠军、邀请赛冠军。他被誉为黄金少年，他就是加里斯波茨。作为赛事的主办方，同时作为中式八球运动的忠实拥护者，在河北保定调试杯2015世界冠军加里斯波茨中式八球挑战赛即将开始之际，我心情异常激动。一方面为中式八球的风速发展而欣慰，一方面为保定中式八球运动的光明前途而欣喜。中式八球台球俱乐部愿做保定台球的领跑者，愿为保定台球运动的发展而努力。在此祝保定调试杯2015世界冠军加里斯波茨的中式八球挑战赛圆满成功，谢谢大家。再次感谢张主席的致辞，接下来就是我们最激动人心的时刻了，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请出河北保定调试杯2015中式八球世界冠军波茨挑战赛预选赛冠军刘洋闪亮登场。刘洋你好。我们都知道在这个挑战希望能保持住。好，谢谢，谢谢。台下稍作休息。感谢刘洋的回答。接下来我们要请出的这位球星，他曾经3次获得英式八球世界冠军，并且在中国秦皇岛调试杯国际大师赛中2次获得世界冠军。
你好。It's my first time at this city, so hopefully I can play good and we can put on a good show for the fans. 第一次来到我们的大保定，希望保定成为我们的一个福利，希望今天的比赛更加精彩。谢谢。非常感谢郭慈。河北保定乔世杯2015中十八球世界冠军郭慈挑战赛战幕已经拉开，对阵双方分别是本土中十八球高手刘洋和两届中十八球世界冠军加雷斯郭慈，一个是中国人，一个是英国人，究竟他们之间会擦出怎样的火花？而10,000元的奖金又将花落谁家？让我们拭目以待。再次提醒场内观看比赛的观众，请您将手机调至静音或关闭状态，不要大声喧哗。拍照的观众请将闪光灯关闭，在场内禁止吸烟。掌声有请裁判江野执裁本次比赛。本场比赛赛制限时130分钟。河北保定强势杯2015中十八球世界冠军郭慈挑战赛正式开始，请裁判主持比赛。Thank you.
8号球中的。 Thank you.
第二局就让他去。Thank you.
澳洲比赛。第三点过了。
发到手机来。Thank you.
到九中的。
一号球的。观众请安静。在这太可爱了啊，包括这个球迷啊，保持安静。再一个就是把手机调成静音。
3号人地带。
三。
Thank you.
马上比赛开始了，咱们保持安静。Thank you.
刘洋胜。
发言，口号叫中战。
Thank you.
Thank you.
号球地带，十号球地带。
阳台球。Yeah.
四三二一行。
Thank you.
们的保持安静。Thank you.
开球。
八号球比赛。